什么3100？行行，老地方线，马上就去。你又干嘛去了？我那个什么，我出去买点东西。你不又想去打麻将吗？什么打麻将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那个出去买点东西。你这样，你这去打麻将，我就给爸爸告状。我也不怕。我可跟你说，昨天你去打麻将，弟弟哭了一夜，还是我哄的嘞。你既然要再去，我给你没完。嗨，这你个小屁孩，你有多大了？我还哄你弟弟又怎么着啊？我就去，我就看你怎么哄没完。小样，还治不了你来半天了。姥姥，你快点来，你闺女又要去打麻将，你再不来，你的宝贝外孙女就要被挨揍了。姥姥，你可快来了！我刚才听到他们电话那边说什么3缺1。昨天晚上妈妈请让弟弟和我去打了一夜的麻将，他今天还想去。我不想让他去，他还说揍我。啊，你妈在哪里？你别哭啊，兄弟，咱不害怕的，姥姥收拾了。有人。天气好晴。妈，你干嘛？你吓我一跳，你我吓你一跳，你干嘛？你打不那么漂亮？哦妈，那个什么，那个家里没鸡蛋了，我去买点鸡蛋。哎，啊，不用去了，我给你买来了。啊，那个家里没菜了，我去买点菜。菜我也给你买来了，不用去了。那我去买2个馒头。馒头给你买了，放大锅呢。啊？那我去拿个快递，我也给你拿来了。啊？我也给你拿来了，放在外头。那我能不能出去跑步啊？啊，你呀，你就老实的睡在家里，拖地、洗衣服、做饭，你哪也不能去。我就看你敢出这个家门，我就打断你的狗腿。行，妈，我哪也不去，我去打扫卫生、拖地，好好的干。不一样了，看见。